大家好，我是冰台。秋天的时候啊，特别燥，燥呢它就伤肺，肺呢是一个喜欢滋润的脏器，它不喜欢干燥。那么恰好秋天啊是一个特别干燥的季节，尤其是北方特别的干燥，气候呢空气中特别的干，没有什么滋润水分的成分，所以呢这个时候啊特别容易出现干咳、咳嗽，出现肺火的症状。那肺不降呢则气逆，这时候呢就会引起我们的喉咙肿痛啊、咳嗽啊，甚至有一些人鼻子出现一些血，然后咳嗽也会出现一些血丝，这些等等的症状呢都是由于肺热肺气不宣降所引起的。所以呢今天就推荐一个按摩的方法。如果你家里有刮痧板呢是最好，如果没有刮痧板呢也可以。降肺气、清泻肺火，怎么按摩呢？这个位置就在我们的大鱼际这个位置。很多人知道这个大鱼际的位置可以清泻肺火，但是他不知道怎么按，他是画圈圈或者是捏。其实最好的办法就是有一个刮痧板，这样从掌根这个部位向前这样刮。为什么要向前因为我们的肺经是从上向下那个肺经传导出来的，肺主宣降，它是气是往下降的。如果你从这个大拇指尖端向后掌根后部这样的按摩呢，是一个逆气的方法。如果我们肺气不降有肺火，一定要是这样从掌根根部向前刮这个大鱼际。你刮的时候也可以不用刮痧油，就是一个平常的按摩方式刮。如果你的肺气不宣呢，有肺火你会发现你这个大鱼际这个时候没有刮痧板的时候，我可以用这个食指这么刮揉按摩我这个大鱼际，你会发现我这个鱼际这个肉里面咯楞咯楞的，特别的痛，特别的胀，甚至有一些人会胀麻，那说明你的肺气不宣，或者是你的肺火比较大。所以呢平时我们要多按揉这个穴位，每次按揉保持在10分钟左右，每天呢按摩1到2次。所以秋天是特别容易引起肺燥肺火的一个季节。如果你有一些肺火肺燥的症状呢，一定要饮食清淡，少吃一些辛辣刺激的，多吃一些滋润的东西来保护我们的肺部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订阅按赞哦。如果这个视频你的朋友需要它，记得分享给他。希望大家持续关注我，支持我，订阅我的微信公众号冰台有爱。如果需要更多的健康养生资讯，记得去我的频道里翻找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